都还没亮，救护车进入巷弄，监视器拍下送双换到医院的瞬间。事发就在南韩市宗市的澡堂。根据多名目击证人表示，当时清晨5:30左右，女汤更衣室传来尖叫声，疑似室内有人触电。随后拾取意识倒卧在地板上，其他顾客见状紧急报警。据传受害的是3名70多岁的妇女，救护车抵达时全部心脏骤停，其中2人最终被宣告死亡。由于3人在死亡前都曾在热水池里泡澡，就有民众表示水中感觉有电流。警方初步调查发现，这间澡堂所在的大楼有30多年的历史，现场电源插头外露，恐怕是电线短路酿祸。这是意外也让附近居民感到焦虑，因为平常常去的地点没想到却是充满死亡陷阱。